全红婵世锦赛丢冠，揪出了最差之人，拖红姐后腿不作为，辜负了周继红的信任。大家好，今天我们一起来聊一下，在刚刚结束的福冈世锦赛上，在女子单人十米台的决赛中，全红婵是爆冷输给了陈芋汐，而遗憾的屈居亚军，遗憾丢冠。可以说全红婵错过了职业生涯最好的一次能够在世锦赛拿下个人十米台冠军的一次机会，在她的个人职业生涯里面，她的世界杯冠军以及奥运会冠军都已经拿到了，唯独世锦赛的女子单人十米台冠军还没有拿到手，对于全红婵来说是一次非常大的遗憾。那么在去年，其实大家都知道，在去年的世锦赛上，当时是布达佩斯游泳世锦赛，全红婵呢当时就在决赛中输给了陈芋汐。去年可能大家感觉啊，输掉比赛情有可原，因为全红婵在东京奥运会结束之后，她的个人状态呢就受制于个人生长发育的一个瓶颈期，导致她的状态在急速下滑，包括 207C 这个动作一直没有克服，在一些国际比赛中总是频繁的出现一些失误，导致她在去年的布达佩斯世锦赛上的输掉比赛，让大家认为啊是可以理解，对吧？因为她还需要有一个适应自己身体发育的一个过程，让自己逐渐摆脱了这种困境和低迷之后，后期就可以上演一个王者未来。那么在今年蒙特利尔站的跳水世界杯上，全红婵就已经能够上演了王者归来，击败了陈芋汐，拿下了世界杯的冠军。那么就暗示着全红婵已经逐渐的摆脱了自己生长发育所带来的一些难题和困惑。那么在这一届世锦赛上，大家都期盼着全红婵能够去完成这一次世锦赛女子单人十米台的夺冠，但是事实证明，在预赛和半决赛虽然都拿到第一的情况下，在最终的决赛还是输掉了比赛，这个结果确实让大家感觉到非常的意外和可惜。全红婵究竟为什么会爆冷丢冠？而她爆冷丢冠，谁应该为这件事情负责？这或许成为了广大体育迷高度热议的一个焦点了。那么就全红婵和陈芋汐两个队员做一个纵向对比来看的话，其实两个人都是咱们中国跳水队绝对的核心王牌主力队员。两个人的话，陈芋汐年龄更大一些，大赛的经验更丰富一些，但是相对比来看的话，其实这两个人，我们可以说陈芋汐如果是世界一流运动员的话，全红婵就是世界超一流的运动员，因为他所能够达到的那种天赋上限的成绩是要远比陈芋汐要强很多的。因为东京奥运会他在决赛中以打破世界纪录的成绩夺冠，赢了陈芋汐40多分，就证明了其实这两个队员之间也是存在一个巨大的差距的，对吧？全红婵属于那种几十年难遇的跳水奇才，而陈芋汐只能说是每一届奥运周期中国跳水队都能够培养出来的这种天才运动员，所以说两个人之间也存在一定的差距。正常发挥的话，全红婵是不可能输给陈芋汐的。那么在这一站比赛为什么会输，而输掉比赛真正的责任人是谁呢？其实自从东京奥运会结束之后，大家都知道全红婵的状态就是一落千丈。那么说到这里，很多体育迷也是就提起了一个人的名字，谁呢？就是全红婵的主管教练陈若琳。大家认为陈若琳自从东京奥运会结束后成为了全红婵的主管教练的那一刻起，全红婵的个人职业生涯就开始走一个下坡路了，她的个人竞技状态、大赛的成绩都呈现出了断崖式的下滑，所以说在如今的这些国际大赛中连续的连战连败输给陈芋汐，导致全红婵目前在国际赛场上想要收获一个世锦赛单人的十米台冠军都已经成为了奢望，这确实让大家感觉到难以置信呢。那么如今在摆脱了个人生长发育观瓶颈期的这样一个阶段之后，全红婵为什么还会爆冷输给陈芋汐，这是让人无法理解的。无论是心态问题、技术能力的短板问题各方面，那么这些存在的问题陈若琳为什么没有帮他解决？而要知道在东京奥运会时期的全红婵，其实他的技术能力已经不存在任何的短板，对吧？他的心态也很成熟，他都可以赢陈芋汐40多分了。那么这些短板为什么是在陈若琳执教全红婵开始之后才出现的短板？那么这是让大家感觉到不可理解的一些事情。所以说陈若琳在成为了全红婵主管教练之后，导致全红婵的状态出现了断崖式的下滑，他有着不可推卸的责任。那么很显然他是拖了全红婵的后腿，也辜负了周继红对于他的信任的。周继红让他来是帮助全红婵成绩上进一步拔高的，而不是来拖后腿的。他如今的所作所为很显然在一定程度上让广大的中国体育迷们也都是感觉到无比的失望啊。